好，我是咪咪，我是米妈。我们现在要继续讲喷胶怪客 SOS， 救命啊！刷刷喷，轰！偶像，哦耶！哇，啪啪啪啪啪啪，掌声鼓励鼓励。电影结束了，打了一个大哈欠。真好看，又帅又酷，蜘蛛人好厉害！打一个大哈欠。真不懂，要看蜘蛛满街都是，干嘛花钱买票，还浪费时间看假的蜘蛛人啊？这叫做艺术，不准你说蜘蛛人坏话。哼，可是假日不能在家休息，好累呀！咻啪粘。嘴巴张不开。让我来。拔拔拔。两位要不要买一套蜘蛛人喷湿器游戏组？小姐你好，我是蜘蛛人玩具公司的森林特派员。这套蜘蛛湿器喷湿器游戏组是本公司最新产品，你一定要买一套，体验一下当蜘蛛人的快感。好诶，怎么玩？会不会很难？操作很简单，只要像这样装在手腕上，用力按，咻啪呜，哇哈哈哈哈，好好玩，我要买。可是等一等，森林里哪来那么多蜘蛛丝？你们的产品该不会是化学药品做的，有没有毒啊？不瞒你说，我们的粘胶不是蜘蛛丝，是比蜘蛛丝更厉害的结缠胶，完全纯天然，请您放心。结缠，我没有听过这种动物诶。结缠是动物世界的射击高手。有一天，结缠小档案，姓名结缠，又名天鹅绒虫，分布在热带雨林或南半球的温带森林中。特征常被误认为毛毛虫或蜈蚣，但其实属于古老的有爪动物，脚上有爪，脚内中空，没有骨骼，也没有关节。白天喜欢躲在阴暗潮湿的狭缝里，夜晚或下雨过后才会外出猎食小昆虫。特殊表现，能从头部两旁伸出触须，朝着对手喷射粘胶。那时候是这样的，我在热带雨林夜游，亲眼看到他们的神枪绝技，才决定开发这款产品。在黑暗中，我目击到一只倒霉的甲虫遇上了结缠。往哪跑？看我的呜呜呜呜呜！交枪射击！刷刷刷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啪哈，没中，可恶！啪啪，啦啦啦，打不到，打不到！啪啪啪！啊！咻咻刷！结缠的胶就像快干胶一样，瞬间变干变硬，把甲虫五花大绑固定在原地，想逃都逃不了。好神奇，难怪你说比蜘蛛丝还厉害。金！啊！所以我找他一起合作，这套商品就是这么来的，超好玩哟！可以用来捕捉猎物、恶搞同学，或是粘东西也很实用。结缠的狩猎配备，结缠在暗夜的森林里神出鬼没，它们看起来软绵绵、黏糊糊的，一点儿也不起眼，实际上却是打猎高手，全身上下都有非常独特的打猎装备。粘液在体内保持液状，
喷出体外碰触空气之后才会固化变硬。它们的足跟爪，节虫的脚从12到43对不等，帮助爬行，但速度不快。爪能够勾住凹凸不平处，牢牢地紧抓地面。二，节蝉的嘴巴能伸出刀状的颚，切开猎物，再注入唾液。唾液里有分解酵素，能把猎物的内脏和肉分解成半液体状，再用嘴巴吸食。它们有眼睛，有颚，有触角。触角能帮助感觉周遭的环境变化，触须能够喷射黏液，是它们的开口。平时说着，喷射前才会伸出来。有嘴巴，以及皮肤，皮肤上布满凸起，有些长有细毛，能侦测环境的变化。老板，我要买一套，谢谢。嘿嘿，亲爱的，我多买一些好不好？虾米，不回答就表示赞成咯。老板，我要买10组，送给亲戚朋友一起玩。小姐眼光好，好玩的话，下次再来找我买。他只是不想要买。咳咳咳，大赚一票。太好了，回家马上找人来玩。咻。可恶，又来了。你头后面粘了一张纸，上面写 SOS， 救我们。砰咻啪，是从后面从车厢里面发出来的呀。看我的，砰，你们还好吗？耶，哇，终于得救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是劫蝉，谢谢你们。劫蝉，老板说你们是他的合作伙伴。才怪，他把我们骗来，然后把我们关起来，强迫我们挤出粘胶，让他拿去卖钱获取暴利。好黑心，老板竟然是坏人。我帮你们解开，一起去找他算账。好哦，糟糕，被发现了，快溜啊，他要逃走了，赶快追。别急别急，交给我们就好了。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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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，惨了，呜，动弹不得。 Yes， 坏老板束手就擒，劫蝉的绝招好厉害！不愧是我的女友，虽然我不能讲话。等等，不能吃它！坏人要接受法律的制裁，千万不要自己报仇。摇摇，小姐，你误会了啦。我们是在把宝贵的粘胶吃回来，这样才能资源回收再利用。劫蝉的粘液如果用光，大约要花24天才补得回来，所以劫蝉打猎后会尽量把变异的粘液吃回肚子里，以便回收原料再制造，不是要吃掉它，请放心。不好意思，为了求救，害你不能说话，我帮你清除嘴里的粘胶。这姿势看了让人好脸红，不要乱动，这一下就好了。呵呵，天哪，我的妈呀！你有看到他全身上下被吸吗？我的办案心得笔记：报案人劫蝉，报案原因：劫蝉被黑心老板强迫不断的制造粘胶。调查结果：劫蝉会喷射快干粘胶，黏住昆虫，再咬破昆虫的身体，注入唾液，把猎物的肉和内脏消化成半液体状，再吸进嘴里。劫蝉的长度从1公分半到十几公分都有，大型的劫蝉可以把粘胶喷到30公分的远处。
结蝉的粘液在体内是液体状，喷出体外接触空气后才会迅速变硬。调查心得：结蝉结蝉神枪手，喷出胶水变网神，结蝉结蝉口水王，吐露虫体做奶昔，妨碍自由，盖章。你看他被吃的湿哒哒黏糊糊的，那都是他的口水。小木屋派出所心血招募，想和动物警察达克比一起出任务吗？请先在下页的图里找出错误的地方，测试自己的办案能力吧。拿出达克比办案的精神，仔细看看图，有没有哪里怪怪的呢？请分别说说看，我觉得哪里怪怪的，应该是什么才对？因为什么什么？第一个，这里鸟怪怪的，喷射的，这里喷射的是一只胡蜂。对呀、啊，原本应该是，原本应该是另外一个。那个叫臭屁虫，对不对？对，会喷射高温的臭屁虫。那第二个地方哪里怪怪的呀、啊？为什么是青蛙在喷血？应该是另外一个那个角蜥，对不对？对。再来第三个，有什么错误吗？它为什么是在用花朵？应该是喷射什么呀？应该是喷射大便。那再来第四张图，什么地方怪怪的呢？为什么他的背包里不是不是一只小鸟，而是一只鱼呢？他把那个喷水鱼放进了他包包里吗？不对嘛，是他小宝贝，对不对？嗯。最后一张图有怪的地方吗？嗯，完全正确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小蚂蚁在旁边问说，这些图在书里出现过哦，我们来找找看错误在哪里。好，大家一起找。来，我们来看答案哦。他说放屁虫昆虫怪怪的，应该是放屁虫，不是蜂。放屁虫用放屁吓跑敌人，在97页。第二张图，喷血的动物怪怪的，应该是角蜥蜴，不是蛙。角蜥蜴喷血转移敌人的注意，再趁机逃走，第53页。弄蝶幼虫屁股投出的东西怪怪的，应该是粪球，不是花。它要把粪球丢得远远的，才能躲过天敌的攻击，在30页。第四个，袋子里的宝宝怪怪的，应该是暴风或小宝宝，不是涉水鱼。因为暴风或小宝宝要吐出恶臭的呕吐物吓走敌人，在41页。五，这张图没有怪怪的，结虫喷出粘胶播主猎物是对的哟。你答对几题呢？来看看你的侦探功力等级吧。全对！哇，你比达克比还厉害耶！达克比办案三，放屁者联盟，动物世界的射击高手。大家今天的故事讲完了，拜拜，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Boo.